生做一半期，点点做你的记忆，爱你的心也过爱一世。我阿个林飞来看你啊！哎呀，你也恭喜哦，恭喜哦！林飞，姐，有较好无？有啦，结婚出事啊呢！文娟姐。拄则我甲三宝去看小 baby， 小 baby 足够水的呢，谁都甲你同款，足水的哦。真是的哦，嘿啊，时阵还足同款。嘿啊，拢去看过哦。嘿啊，我甲即摆拢还袂看到，刚看相片尔。哦，阿官啊，卖着急啦，等你有在来落床的时阵吼，我随带你去看恁查某囝。啊对了，那位物件无紧摕出来。啊对。文娟姐，这是我跟三宝买送的小 baby， 我们要祝小 baby 平安大汉。嗯，你们这叫客气要创啥？家己人安尼讲，头一天呢。不，姐嘛，哦，姐嘛有孙婆，世界无应该无手通咱靠。上好是过是一个啦，一手抱一个吼，安尼哦，我就会改叫专心来带我的孙。哎，好嘞好嘞。关啊，我是讲真的哦。虽然查某孙真好，我嘛真喜欢，啊，不过你若用个，搁替我生一个查甫孙吼，和王家用个传宗接代，安尼就愈圆满。嘿呀，有听着无？爱较骨力嘞。阿宝啊，有听着无？爱较骨力嘞。你看恁姐也生一个红爷，遐尔水遐古锥，你嘛紧生一个来斗老者。哎，你无听人讲吼，一个家庭有一个红爷，较老者过两个大人。啊，这毋是讲我要生就生啊？这来看林飞的意思啊，啊，可不是嘞。林飞，我也想要做爸爸嘞。哎，你蛮有信心吗？加油啊！哎呦，姐啊，我是想讲哦，搁等一阵嘛啦。啊，即摆阮公司的业绩毋是真稳定，我真正唔敢想要生一个囡仔嘞。等经济能力有较好诶，才会考虑啦。林飞啊，我无同意你的看法。什么叫做成家立业？都是爱成成家才有法度立业啊！查甫人吼，有某有囝，都有定性，有责任感，安尼要拼事业吼，就会较顺势。你无听人咧讲，娶某前生囝后啊，你若是希望恁宝啊吼，将来会做一个大头家吼，你就要赶紧生一个贵人出来较实在。姐嘛，你莫逼林飞啦，啊，就让阮豆豆来。顺其自然啦吼，爱互恁压力，安尼恁才会知影要安怎做人哦。林飞啊，你若想要求一人半路吼，拢会来找我。阿进吼交陪看啦，什么五岁十岁的人哦，我拢识识啦。所以讲，哎，母啊母啊，人宝啊真疼某，房间啊来真温爱滴的，你免替你烦恼啦。我是惊宝啊，伤过寒板啦。阿进啊，你爱讲啊抗议哦，你袂记咱昨下来讲。下港王三宝，年轻高刚腰，健康身体好，生囝也免烦恼。安尼我就免烦恼啊！嘿啊，是啊。你哪有唔讲话啊？一点想想。无啦，我是咧想，你拄只大兄讲，要过几年啊才敢生囝，是毋是因为你对我无信心才安尼想？哎呦，你想伤多啊啦！迄是一个借口，因为咱才结婚无几年啊，我想要加过几年啊，两人世界，无想要这么紧就生囡仔，才给伊拔掉诶。你是安怎啦？我安尼解说，你阁无欢喜啊？我毋是无欢喜啦，只是。到我吼，身躯边的亲戚朋友吼，虽然嘴无讲，也毋过心内拢在想，是我陪你袂得过，所以我感觉吼，一自卑的，无得靠我比你搁较无安全感。三宝，参像你拄则你爸安尼讲，来互我感觉讲，是毋是我无值得你为我生囝？拜托的王三宝，你是倒一条神经搞无安？咱就已经结婚啊！你跟我耍自卑，你袂见咱足好笑的哦。也不过我无法度和你过过好的生活，这嘛是事实的啊。啊，这摆是要安怎？虽然这摆日子真艰苦，也不过我
快乐的，因为我是王太太。你敢知影，王太太对我来讲有偌重要？就算你把金山银山放在我的面头前，我也袂交我王太太这个身份。阿婆，我即马无想要生囡仔，真正是我家己的问题，跟你无关系。因为我即马还真少年，我未准备好要做妈妈。你莫想遐尼多啦，好不？你敢真正安尼想？好，那是要加一个理由哦，就是我即马已经咧照顾一个大狗仙啊，我无想要搁生一个囡仔来折磨我家己啊。我敢真正这么囡仔性？你若是无这么囡仔性，是安怎当初你会跟我相差走啊？你袂记诶，是你逼我呢。我逼你诶。对啊。你甲我讲清楚哦。随便，拢是我唔对啦吼。老朋友也是对的，就算错的也是对的啦哈。还有呢？是我带你去私办的哦，啊是我逼你嫁给我的，好不？安尼唔好。哎呦，真正这大力！对啦，我想着吼，今仔既然咱放假，不然回来看爸妈，好不？你就是这样体贴，对，得人疼。你了杀鬼也抓了，你袂忝啊？我看了替你忝的哦。哎呦，啊你倒地下倒规早起嘛是真忝啊。好，晴姐啊，你讲了有影的。哎，姐啊，啊今仔日哦，唔知影是啥物好日子哈？迄阮当时吼，政府有咧补助的款哦。啊，那无那有遐济人来哦，甲咱咧订地卡啦。哎呦，我无闲假咯。好啦，妈，欢迎，欢迎。看这坐地卡的啊，人客厅的啊，啥？人客厅这坐地卡哦。系啊，咱今仔日大日呢，哎呦，你唔知影，我咧倒地卡倒到两只手哦，真正用要哦去倒电动啊，啊那无真正送袂送袂。阿姨，你地卡就互爸去倒就好啊。哦，恁爸爸哦，今仔日送地卡送几载去咧？安尼哦，一台车开出去送送的，搁转来贴马啊，啊贴好吼，搁送出去，搁还袂休困呢。哦，啊，今日身体若较好，是安怎无爱叫大兄来斗相？哎，我昨摆两支脚吼，都拢袂振动啦。哎呀，我来看你啊！阿婆，恁回来哦。对啊。哎，阿婆，你停地我爸哩。哦。哎，哎呀。哎，爸。啊。啊，你这样坐地脚要送，是安怎无爱叫大兄回来斗相啊？恁爸有叫恁大兄斗三工啦，啊，不过恁大兄讲哦。伊加盟店即无闲，无时间啦。啊，加盟店逐工要送的量拢是固定的啊。啊，就算搁较无闲啊，啊一个分店内面毛店长、店员呐，大家互相支援，是安怎无时间在拍散？嗯，啊，就你个哦，欠卡外高的大嫂，你给当紧紧哈，就是哦，无爱互伊做咧本店的工课啦。啊，大嫂讲一声，啊大兄拢要听伊的。我唔知，伊即马吼，搁伫遐咧吼，甲恁大兄在咧塞人吼，咧人当人塞的。啊，大嫂搁甲大兄讲啥？我来听听的吼，啊，就是哦，迄加盟店的利润呐，啊，伊就无想要摕互恁爸啦，就开始哦，伫遐咧变鬼变怪。啊，加盟店应该互爸啥物钱？早就应讲互清楚啊。啊，大嫂搁要回啥？你唔知哦。伊即个加盟店哦，一半都甲人公家啊呢，啊，啊钱赚赚的哦，拢嘛好人啊，啊伊起码咧袂喘啊，咧想讲啊，哈，搁锁转来恁爸家哦，看会当哦，欠一寡你要下当白啊啦。我阿娘春丽啊，春丽啊，你咧家己为阿公这是要创啥啦？啊，加盟店哦，凡是足侪地较爱上，啊见面工过嘛袂少啊，无听着哦，有影足无用的啦。哎，见面。
哦，好歹看面就知啦哈！伊若真正吼，你关心你这老爸啦，伊搁较安怎无闲哦，嘛还有甲代志办的对无？会伫咧吼，咱本常咧斗做工课，甲你斗三工啦。哼，啊，前一阵嘛吼，甲因某安尼吼，嘿，修理甲一个哦，金死死啊！哈，但迄个哦，煞不强哦，伫遐咧哦，唔敢介绍。 哎，啊，今仔日啊，等倒咧哦，听伊的话啦，我看绝对是哦，搁互伊洗脑去啊啦。嗯，这革命哦，有影真害啦。伊也无想看卖哦，若毋是因爸爸安尼甲请到有法度做遮蒙面的头家，伊敢有今仔日？安尼叫伊安尼送一个猪脚啊，无通啦。好啦，那革命的代志莫阁讲起啊啦。啊，对啦。 爸，病囡啊！啊，你前一阵嘛，心脏才也起来疼呢。哎，不要紧啦，干那即撮送上啊，安尼都好啊，差不多啊。哎呦！哎哎哎，你怎样撞啊？啊！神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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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
换回你敢有法度？哎，那有啥问题啦？爸，你袂记诶？我是开缆车呢，还开发财车送猪脚，对我来讲只是消遣啊，尔啦。来，你做你休困啦吼。来，老板啊。这里。爸，我著开你发财车追姥姥诶，吼。妈，啊麻烦你，你有送货单给我一下。啊，林伟啊，到卡就钱吼，我袂送。我来大包，这里啊。来，温暖不？哎呀，真好。我可以有过来大大。我去搬动。娘喂哦，哦，真正哦，今仔日哦，忝忝忝啊，做到够忝的，做到两只手哦，要咪退手啊了。有影啦，好啊，今仔日吼，大家是足辛苦啊，啊都好加在三八零呀，啊无安尼倒来斗下手咧，啊无咱哦，即落三仙老公啊，撇得真正都爱做安尼，做甲屁地涂骹爬袂起来。无喏，爸，你的身体袂较舒服，少年家，不管是落地卡顾店头，还是送货做生意。你哦，我趁就一步话灵。无影啦，食老都爱啉老的哦。那有趁就恁少年人啊，看枪看兵拢无啥问题。不管是塞游览车也好，也是讲塞迄落发财啊车，也是要送货，也是要载人过。啊，恁少年人有迄落体力滴啊，拢会当啊对安尼天光做到三更半暝咧。无喏，走车哦就顺身体呢，三步嘛不用伤过操劳。钱爱顾，身体嘛爱顾，我们才会用力。哎，阿未死呢？嘿呀！妈，我身体我有你顾，你放心啦，放心啦。是啊。对啦，三宝啊，啊，即摆游览车公司的生意安怎哈？都灰灰啊啦，啊，即摆都景气真歹啊，大家嘛辛苦巴肚。啊，人咧讲哦，第一家、第二清、第三看风景，游览车生意有影较歹做啦。啊，即摆哦，都足侪间迄旅行社呢。对啦，啊，人第一讲吼，第一只，第二清咧，第三就伫咧看风景咧，啊，即摆景气遐歹滴吼，也是做食较稳当啦，参照咱即落猪脚生意，还佫做较下下叫咧。迄是咱平价猪脚是银利招牌，啊，巴鲁猪脚品质第一吼，做生意信用可靠，是恁唔只下下叫。啊，虽然吼，第一只、第二清、第三看风景，啊，游览车生意是排第三，也毋过我做生意甲百共款咯。品质第一，信用可靠啦。我相信我无保想保守的懵懂哦。若是讲哦，饲某囝顾家庭，我够法度啦。阿妈，爸，恁免烦恼啦。袂啦。三宝啊，那你的做代志哦，我足了解啦。饲某囝顾家庭，这绝对唔是问题啦。三宝啊，其实恁爸是有在想讲吼，啊，那游山车的生意遐歹做，无规矩哦，恁就转来饭店。来顾生意啦，倒来顾本店。是啊，大海啊，啊，你的意思是安尼，无唔对啦吼。对啦。遐唔好，即摆三宝啊，迄落油门车公司还搁伫咧做咧吼。啊，你即摆强强叫伊收起来，安尼敢会了着本也袂啦？啊，
啊，若三宝啊，游览车吼无想要收，伊就继续做啊。啊，无本店的生意吼，叫连开啊，转来做嘛会用哩啊。啊？叫我转来做？是啊，安尼恁阿爸吼会用做无同款的生意，吼，啊有通食穿，阁有通看风景，安尼敢是真好嘞。啊，阿哥，你是要问三宝啊是？ 三宝啊，你看咧。妈，你甲爸吼真关心阮的生理啊，阮是真感谢啦。是毋过要叫林辉转来斗顾猪家店，这一大代志无好参详是袂用的呢。嗯。啊，你是搁想要考虑啥？妈，啊咱皮家猪家哦，干那传后生无传查某囝。啊，较早阿姨希望二兄老爸厝的卖猪家哦，啊大兄就无法度接受。 啊，即马阮若转来吼，到做生理吼，大兄一定吼背起来跳啊。嗯，伊是要跳啥？哎，等恁二兄已经甲厝内生理领回去做安尼，伊做干咧香当香西啦，毋是出去咧开迄加盟店啊。哎，恁爸有甲伊讲呢？因开加盟店，啊，毋过吼厝内即间分店吼，是恁爸家己的权利哦，因阿仔某是袂当来问甲半声哦。所以恁爸即马叫恁转来吼，恁就转来斗做，对无？ 恁大兄若是咧敢反对吼，恁阿姨哦才拆来甲伊改花啦，安怎？伊先到阮二房哦，先讲好清楚才去讲啦，免惊转来做对。阿姨，安尼唔好啦，安尼唔好啦。无啦，三宝啊，你的顾虑哦，我是会当了解啦。你讲了也无唔对啦，我若正经讲叫恁阿爸安尼转来厝哦，斗做生意，啊恁大兄啦，甲恁大嫂绝对是反对的啊。 要唔过阿姨的加盟店落迄个猪脚，啊，甲咱这个传统的猪脚吼，迄种无共款的啊，对唔？啊，咱这个传统的猪脚是人情味呢。要唔过因加盟店落的是啥哩啦？人参阿味啦，都是因为安尼，我唔只讲哦，想讲叫恁阿妈咧转来咱厝的，伫遐斗做生意，会当将咱这个皮家猪脚传统这个精神，佫继续安尼传承落去啊。嗯，爸。 我知影你足疼惜我甲林辉的，我阁会记得你捌叫二兄哦，外地卡来分食，啊你唔呐哦疼惜阮，阁真替我顾面子，啊即摆你知影我生理歹做，啊想要甲我斗相共，所以想这个理由叫我转来斗做生理。啊，爸，你的好意哦，我真感谢，也毋过我真正无当接受啦。好，三伯，我拜托，卖三伯了吧。 恁爸哦，唔是惊讲吼，你做游览车的生意赚无食穿，恁爸真正是吼，互恁大兄甲大嫂哦气甲恁阴心啦，唔才想讲吼，要找一个会当开的人来接出来的生意。啊，恁嘛知影，恁二兄即摆规心啊，咧做迄生计公司啊，恁爸就想讲吼，就叫你参林辉啊，转来斗做嘛，嗯。 啊，恁爸吼拄仔讲的遐话吼，拢是心内话呢，毋是讲替你找理由咧甲你顾面子。哎，恁若会当吼了解恁爸的苦心哦，恁翁仔某一定爱转来斗顾生理就对啦。嗯，袂当啦。哎呀，哦，真久无转来发挥安尼，啊一转来就安尼人鬼人蛇，母一出甲大出人，歹势哈。 你免伫遐咧歹声嗽啊！我来讲，代志哦，先问好清楚，唔通伫遐乌白背。啊，背啊，大声啊，背唔着人的时阵哦，我只要看卖迄狗啊是变啊面红哈。我听着你哦，西人三宝甲林辉转来做生理，我敢有听唔着啊？嗯，你无听唔着啊？啊，不过吼，你着听着一半尔啦。要叫三宝甲林辉转来斗个生理吼，是过明仔因老爸的意思啦，哈。 歹势哈，即马是恁大房的代志哦，甲阮二房哦是牵起来。哼，恁二房哦，就是无才调，等来还本店啦，再叫查某囝哦，等来坐财产。哎，恁爸是叫林辉哦，因等来斗顾生理哦，毋是等来分财产哦。免想啥啊，你惊啥啊你？哼，惊啥？你若叫我卖惊哦，我就真正要带你等啊。啊，免带啦，免带啦，啊是伫咧带啥啦？ 啊！你是毋捌听人伫讲的哦？后生得长，查某囝是得嫁妆哦。就算讲我要分财产，我拢会照即个古早例来。只要是我陪大个子孙，大家拢有分，大不多的啊，拢分享分啦，绝对袂甲你顶打着啦。啊！你讲一个较无输赢的啊。
就算讲我未赴的交代吼，法律嘛有伫规定啊，无人会甲你相济啦，免烦恼啦。我阁甲你讲一个较白的，就算讲我安尼百岁年老，双手空空的是我，唔是你啦，免错啦。大海啊，新妇不好五月大家官，迄是家己作业，伊都爱家己担。你无需要安尼哦，讲这个歹格调的话，气歹家己身体啊。啊，我安尼无甲念两句啊，我又着内伤啦，啊，参像迄建宏啦。哦，你母甲安尼厝内面待袂落去，出去外口吃头路。啊，我即摆踮内头路，我做袂落去，叫我查某囝甲囝婿转来，安尼袂用哩。你是咧动动安怎？啊，归去啦，踮门乖乖的，拢莫做啦。爸，你是咧无欢喜？囡仔吼，我无替你送货是。你即摆伫咧甲我问这句话是啥物意思啊？我无欢喜，你是伫靠妖的哦。爸，我著甲你讲过啊，囡仔吼，这无得真无闲啦。啊，我囡仔毋是无爱替你斗送货嘛？这安尼足好呀，足好呀。哦，啊，加盟店啊，足无闲啊，都代表安尼钱赚足济啦吼。啊，你毋着每间盈利迄落利润，拢总爱乎我，一工钱拢袂用搞减。爸，你著是因为阮甲你讲营业利润的代志，你无欢喜，牵拖我囡仔无替你送货，刷落去。你著叫林辉甲詹宝转来做出来行李是毋？我伫咧切什么啦？你敢伫咧代念吼？我看你妈妈已经60多啊，还搁伫咧落地卡顾店头，安尼走起路哦！我伫咧招呼人客啊！阿妈即摆安尼头路做袂起，叫阮的查某囝甲囝婿转来斗下酒，安尼也袂用哩。爸，我甲建明哦做加盟店，我那做一段时间啊呢。这段时间哦，你安尼伸骨轮疼骨折，甚至心脏也起来疼。艰苦到一定要休困，啊！上多你嘛是叫阿哥阿转来斗做尔，我也毋捌你晓过讲，你要叫林辉阿转来。啊，今日安尼无代无志，听讲建明哦，我爱甲你斗散会，归去吼，你要跟阿爸转来斗三工。我看这件代志应该毋是你的意思吼。林辉呀，自较早哦，你就想要做游览车小姐啦，大天安尼穿水水哦，缀游览车出去佚佗。啊，即摆照你的希望啊，嫁予一个吼开游览车公司的翁啦。大家不是在外滩吼，就是阿里山。啊，虽然讲哦，即摆天气有较歹啦，啊，恁骑在迄游览车油箱内底的油吼，骑到咁要紧呾。也毋过，搭游览车出去佚佗，啊嘛总比哦，跍伫咧灶脚咧烤油烟较好啊。你是毋通哦，欠钱欠到底啊，安尼想袂开，甲爸吵讲你要倒来咧卤猪脚顾店头呢。我根本就无想要倒来遮厝内面的生理，我无甲爸讲到一句半句。要不过我今日听到你讲这的话，我是愈听愈想要回来跟爸斗做地下店。李辉，哼，妖怪假说你啦！想要回来就讲一声，免得我找借口嘛。不是我咧找借口，是恁做了伤超过。你若知影，安怎又好爸干妈？我这做查某囝，就算无爱回来后投诉，嘛无要紧。好听阁袂跳针呢。你若知影吼，要我是大人哦，当初你就袂甲三宝离家出走啦，啊害怕哦，叫你都甲你摔断手骨，即摆才无法度做工课嘛。过去的代志拢是我唔对，你莫阁提遐个代志出来甲林辉徛。哎呦，啊你还要讲话哦？我叫是你下狗咧。嗯。三宝啊，啊讲起来你原来足悲哀的呢。讲哦，要传个新娘车啊来带林辉，无啦。啊，讲要办桌请人客，无；啊，讲要赚足侪钱吼，互林辉幸福快乐的日子，嘛无啊。啊，讲讲又那么跳票。啊，即摆一间游览车公司啊，做到不得不弃啦。啊，才叫恁某转来咧后头厝替你找头路。欸，你袂感觉歹势哦？我拢替你感觉足见笑的。多谢，多谢这位女士、这位欧巴桑小姐的批评甲指教。小弟王三宝有影。讲人才无人才，讲钱财嘛无钱财。也毋过，我认真拍拼受本分。你厝的会晓疼惜某囝，友好是大；厝外会晓勤俭骨力好气生财。查甫人应该知影三从四德，吼，我逐项拢做甲到。啊，毋着足贤惠。那你毋甘嫌啦？啊，若讲着贤惠吼，我阁输你忝忝啦。哦，你真牛呢，会晓讲伊大家官，啊欺负小姑啊甲小侄啊，啊你有钱就好啊。亲戚朋友关系断了了，你也无要紧。迄是我欠。欠。欠到予人甲你拐了了啊，才转来靠予大家官听，希望大家官提钱出来予你救生理。啊，钱歹予你，哦，你就见笑转生气，啊，甲大家官变面，连你应该予大家官的钱，你嘛要拗，拗袂过才来牵拖小哥甲姑丈。阮小哥嫁出去啊，嫁
你的查某囝是破出去的水啦，三宝啊，你若查甫囝哦，查某囝共怪出去哦，就莫阁带转来找小厝财产啦。财产那是恁家代志，我三宝今仔转来吼是来看场人甲场姆啦，啊厝前厝后行行看看，上最时候场姆请一顿饭啦，啊若财产哦，你啊当作枕头咱要困，我嘛袂甲你抢。谁毋知你王三宝哦，出去去找咧人嘴花啦，外口人无人要厝内底来，三宝啊。 若无迄个才调吼，三顿食较歹，共款连过生活啦。唔通安尼含慢加成功哦，想要倒来找加减点，免少想啦。我有遐含慢，我嘛无讲我成功啦吼。要唔过你听清楚哦，含慢囝婿较也不好媳妇，我人嘴花内当人，互阮丈人丈母吼笑哈哈，较赢你一支嘴敢毒蛇咧。讲出来话吼，大家讲哦，气也火也称冤。三宝啊，你话屁事我袂听的哦。 你敢唔知通见笑，敢唔紧张？开玩笑，我哪得走啊？恁捌听人讲过，也毋捌读过册哦。人咧讲啊，丈母自好佚佗，我要搁佚佗啊真久咧，还要走？你家己走，还毋过注意吼，唔通跋倒哦，跋倒囡仔，吼。你搞搞搞，赞赞赞哦！三宝啊，哎呀，甲你拍破歌咧，坐啊，拍啥破啊？提破来放啦，我要放炮啊，炮啊声，像春的。 心情好听无？欢喜，你去了真正足好听的。嘿啊，好啊，多谢哈。好啊啦，要连声话哦，做你去练啊。规日三宝甲林慧哦，免想想要等下插你卡店来，就对啊。三宝啊，甲林慧也是我叫伊转来。啊，若有才调吼，叫我是读起来才阁讲啊。你，若要等下抢财产啊？你拢爱徛伫遐，常常歪讲话，无你是电话听啊？ 厝的，咱莫阁想啊！来，啉茶啦。我是咧想，咱是毋是应该考虑等甲爸斗相共？啥？你是讲咱甲游览车公司收起来，等甲爸斗相共？啊，袂用的啦，这绝对袂用的啦！啊，真正安尼做吼，我有影叫大嫂讲着，我爱恁兜食软饭。 什么代志我拢会用答应，干这件代志我无多答应。啊，干那我等甲爸斗相共咧。啊，咱的公司你办会落？你忍心看一个人哩母？已经游览车公司，伫我的心目中，就亲像咱两个生的头一个囡仔共款啊。我哪会忍心看伊一个人去发落？我是唔甘看爸安尼。 伊的身体根本扛袂住，搁做伙这样辛苦，我靠伊做干呢，疲惫喘，我是目屎干的，我唔敢流落。自我爸代志以来，我爸伫我的心目中，就敢那永远都袂倒。这间厝只要有伊伫的。 就永远幸福快乐。也毋过今日，我足惊伊会看到我流目屎，因为阮爸是一个真好强、搁爱面子的人。若是看到我流目屎，就表示我伫咧同情伊、可怜伊。 会见到？袂啦，拍身体阁真勇敢，绝对当食百二啦。你莫安慰我啦，爸前一阵啊，阁因为心脏的问题去住院，我真正足烦恼的。
三宝，我知影你上体贴，你让我转甲爸斗三工，真像孝心嘛。这，其实爸今日虽然无开嘴，也毋过我感觉会出来啊。因只希望咱会当做伙回去，是因为咱是查某囝囝婿，伊才歹势开嘴尔。这我当然知影，也毋过你有想过无？你若回去会有啥物效果？今仔只是阿姨讲起来。哦，大嫂就提防甲安尼，你若真正回去，是毋是吵到厝要顶牙起来？你是爸妈的查某囝，你想要回去，因两个老大人吼，斗三工尽一份孝心，这是天公地道的。也毋过大嫂并无安尼想呢，一定认为讲你是要回去甲因抢财产。到时阵哦，厝一定逐工吵吵闹闹啦，那恁爸妈是毋是加操烦？虽然我是囝婿。也毋过，你的爸妈，我嘛是当作家己的爸妈共款啊。我嘛就想要友好因。也毋过，这件代志你小冷静一下，好好想看卖好无？真是有这代志？是啊。想着就几百岁啦，今嘛唔能爱抽啥代志哦，唔肯减哦，连迄个嫁出去的小公啊，嘛叫叫回来出出来个代志。好，安尼代志就真正大条啊！啊，这代志哦，我真正也无找见面哦，安尼问一下清楚，免来用的啦，哈。爸，你来啊！啊，天台这边电刀兵啊，我敢免无来呀？什么代志这么严重啊？啊，就认为甲三宝要等下代志啦。啊！这早大家咪拢讲好啊！啊，当初是讲来讲，平家这地家以后就是哦，要传入大房大孙。啊，但即马无代无志，伊搁叫嫁出去，早叫是要倒转来创啥啦？啊，这代志你敢免解释我听是毋？唉，恁咧讲这哦，无必要这么紧张啦。阿姨凊彩讲讲的，爸爸无一定会答应的吼。哦，你真正哦，啊，你空干空干的。看昨迄个办事哦，爸妈是唔忙伫心内，即摆就敢那差哦，三宝因迄对阿伯顶头啦。哼，就算讲因阿伯顶头啊，阿伯怎？林飞吼较早哦，真少入去照他啦。啊，三宝敢会晓驶游览车尔？就算讲因真正转来，哎，我问你啦，因敢知影安那经营地下店？小娜唔知影。就算讲哦，伊真正无半片啦，阿爸阿哩听伊呢，阁袂晓甲因教哦。就算爸会教，哎。罗迪卡的庇护是落在我的手头呢，爸是绝对无可能传给外人啦。因真正回来吼，迄只是回来斗三工的啦，对咱吼未造成威胁啦。你莫了乌白想啊啦。你哦，就是安尼啦，这拢有食过面啦你。来来来，这我讲啊，这我讲啊，哈，无见面啦，哈，你的头工哦是阿当嘛控股你，哈，还是去予小道去啦，哈。啊！你无听人讲，人讲哦，查某囝嫁出去哦，就等于水泼出去同款啦。你也想看卖，伊今仔是会为人，也是会为你这做大兄的人啊。啊！伊小可伊若讲真正转来，伊若讲为着因人，哼，我真唔相信，唔相信讲哦，伊会孝顺皮家这点地卡啦。也阁有哦，阮二姑仔哦，即摆伫恁皮家哦，是安尼一众人员啦，啊。啊！恁小妹哦，是安尼，人人疼，人人惜。哎，若搁搭恁老爸啊，搁安奈一个哦，哎呦，莫讲啥物病啦，还搁啥物死人骨头，恁老爸哦，啊，就拢乌出来乎伊啦，哈。要搁讲一句哦，较无输赢的啦，哈。这本店若真正讲互恁小妹摕去就对啦。啊，今即摆啦，你个家门等你收，敢还搁起来调心啦？袂啦，你莫想甲遮严重啦。爸，你也看啦，搁即摆搁讲袂听啦。啊，看看这情形哦，哎，我这做丈人哦，这若无真正安规个拢搬出来哦，真正袂用的啦，哈，见面哦，我也甲你讲啦，我哦是安尼叫阮慧君哦，安尼哦万人代志哦，啊一直伫咧吞论你啦，啊一直要让你完成哦，做一个查甫囝安尼一个气概啦，啊你安尼看这办事安尼遐尼啊歹着哦，我看你搁遐尼啊能吃啦。
一点仔骗你都无当我提出来了。安尼，阮为阮阿伯是要挖靠什么人啊？你讲啦哈！啊，伊即摆甲恁小妹仔两个，大家相处了，阁无好啦。啊，敢就是讲哦，等下恁小妹甲阮为阮安尼赶我出去，啊，你才甘愿心啦哈？我警告你哦，无论安怎，你一定要阻止，阻止绝对袂让恁小妹哦倒转后头厝。讲话啊！阮爸咧讲话，你是有听入去无啦？好啦！你嘛，我想想一下好。哦，阿官啊，你来去爬起来，紧倒了，紧倒了。好，看是路较好啊。美玲来看你啊啦。美玲啊，你来啊。嘿，阿官啊，恭喜你。等一下，你来功夫哪个炸物件啊？我讲拄啊吼，假意啊，想去帮阮乡下看囡仔。哎呦，有够古锥啦！哦，我讲再想伊啦，啊，若真有迄老爸哦，哇，这下代志就大条啊！美玲啊，你甲我讲好清楚呢，整着阮囝是倒位咧歹哈？阮囝生做这么缘投，这么将才，飘飘要性格呢？阿妈，我意思是讲哦，嘿，阿官啊，生得水，够气质啦，啊，迄祖囝啦，整着妈妈，着较水，较有气质安尼啦。是啦，咱后一胎吼，若生查甫的吼，着一定会整着阮喜啊，这么缘投，这么将才，安尼毋只是王家子孙。哦，对，妈你讲安着对，啊是讲，迄囡仔名得好好啊袂哦。啊袂啦，啊搁伫咧保温箱啦，号什么名啊？惊人抢去哦。无啦，人个名爱先好先赢嘞，人个有个囡仔哦，迄伫个巴肚内面哦，迄名嘞好好啊，咧等伊赢嘞。啊，你是安怎？哪有做美玲啊？我，哦，啊，着我才出世的时阵哦，阮母也无奶水给我食啦，啊，拢交迄美玲给我食，毋着叫做美玲。哎呀，啊，囡仔名有好无啦？哦，早都好起来咧藏啊嘞，啊是讲看到囡仔遐水遐古锥遐有气质了吼，我着想讲哦。爱甲号一个搁较高尚的名，安尼这话就表示讲吼，爸爸妈妈有学问，吼。哎呀，阿官啊，唔嘛，我是讲吼，我号一个吼，大家来参考一下，你收啥款，那么起眼嘛。美玲啊，你生做这么粗线条，搁是兄弟人出身的，莫甲我号一挂虎目狮唱、神气五面哪别啊红气的名哦。唔嘛。这名咧好哦，都爱好写好记，简单速记两字就好啊。姓王，名梅，叫做王梅。好、哦，你嘛拜托啦。我才想讲要甲号一个较高尚的名，啊，你号这個，哎、无，有搁较爽的无哈？哦，我本来是讲哦，要甲号做王连素啦。后来想想，这是武侠小说咯，迄女主角的名咧。过来我看看哦，也是蛮好啊。因为迄、迄字我想侪歹写啦。迄当个囡仔咧考试的时阵哦，迄名若写好，咱的考试拢会高了。是哦，我今日两个爸母哦，去有怨叹。啥物的王连素，你规气甲号做白鹿丸好啊啦。哦。喂，美玲，你嘛较正经的好无？哎，阮查某囝生得遮水、遮古锥，搁遮有气质。遐便当是要甲栽培去读博士的呢。啊，无你是要让伊大汉去菜市仔卖乌龙酥的啊？所以啊，我改名叫做王梅啊。哦，你是要让伊去做太妹是？哎，阮查某囝后摆是要做博士的呢，你号伊什么名？是啊。啊，无你讲啊，恁查某囝要号啥物名？啊，你咪讲想海藏来哦。乖，自从你有心，尤其是知影是查某囡仔了后哦，我就日也想，暝也想。想要甲号一个较有气质、较高尚的名。那只号啥物名？哦，这个名吼有足悬的意境。黄昏的海边，日头落伫海面，满天是五花杂色，海鸟飞对海面过。我想起着过去有一支足出名的电影，叫做《海鸥飞处，彩云飞》。啊！你到底要甲号什么名哈？王彩云。哦，啊，你是牙齿啊白大白过来哦？你何解叫做牙齿啊名？干咩讲？阿喜啊，你嘛较拜托的，我怎个号一个有气质的咧？我甲
爱保证啦！你若去夜市啊，你用发烧王彩云，十道八道总徛起来啦，其中两道，一个是讲啦，佮叫做彩霞的啦，啊一道叫做彩虹的啦。哎呦，好啊好啊啦，愈讲愈含啊啦。规日吼，伊那还佫伫个保温箱内底，还佫有时间偷偷想啦，加想几日啊。时到吼，才给我算命先算一个。其实吼，我心内嘛有一个命呢。哦。我感觉这个命吼，足有意义的，而且嘛足适合阮查某囝的哦。啊是甚物命哈？啊，伊也姓王，我姓江啊。所以我想要甲伊合作，王刚辉，王刚辉啊，官啊，你还袂出唱片，就想要和查某囝做歌星啊？我希望有一天，伊会变成天后，来当小巨蛋。何医师。报告内面是安怎写的？苏太太，真歹势，已经治一段时间落来，也是无任何的效果。所以讲，即摆医学这么发达，敢讲拢无其他的方法？所以你意思是，我无论安怎，拢无法度死啊？照这个检查的结果，确实是安尼。来生最。